일지. 雨季是一年中降雨量最多的时候。中国南方的雨季是4月到9月，北方的雨季是7月到8月，南方的雨季要比北方长一些。雨季的时候，出行有些不方便，得时时带着雨伞。大人总是因为雨季的到来遇上一些麻烦。可孩子们却很快乐，他们穿着雨衣、雨鞋在雨中奔跑，一个个在雨中蹦蹦跳跳，像小雨点儿似的，快活得不得了。该你了，雨季。雨季是一年中降雨量最多的时候。中国南方的雨季是4月到9月，北方的雨季是7月到8月，南方的雨季要比北方长一些。雨季的时候，出行有些不方便。得时时带着雨伞。大人总是因为雨季的到来遇上一些麻烦。可孩子们却很快乐。他们穿着雨衣、雨鞋在雨中奔跑，一个个在雨中蹦蹦跳跳，像小雨点儿似的。快活得不得了。雨季。雨季是一年中降雨量最多的时候。中国南方的雨季是4月到9月，北方的雨季是7月到8月。南方的雨季要比北方长一些。雨季的时候，出行有些不方便，得时时带着雨伞。大人总是因为雨季的到来遇上一些麻烦。可孩子们却很快乐。他们穿着雨衣、雨鞋在雨中奔跑，一个个在雨中蹦蹦跳跳，像小雨点儿似的。快活得不得了。雨季，雨季是一年中降雨量最多的时候。中国南方的雨季是4月到9月。北方的雨季是7月到8月。
南方的雨季要比北方长一些。雨季的时候出行有些不方便，得时时带着雨伞。大人总是因为雨季的到来遇上一些麻烦。可孩子们却很快乐。他们穿着雨衣、雨鞋，在雨中奔跑。一个个在雨中蹦蹦跳跳，像小雨点儿似的。快活的不得了。雨季。雨季是一年中降雨量最多的时候。中国南方的雨季是4月到9月。北方的雨季是7月到8月。南方的雨季要比北方长一些。雨季的时候出行有些不方便，得时时带着雨伞。大人总是因为雨季的到来遇上一些麻烦。可孩子们却很快乐。他们穿着雨衣、雨鞋，在雨中奔跑。一个个在雨中蹦蹦跳跳，像小雨点儿似的。快活的不得了。该你了。